人在小琉球，这支影片要跟大家分享岛上所有有故事以及有传说的景点，那我们就开始啦 ，Go！所以这个山猪精呢，就把他的衣服偷走了，嫁给我当老婆吧，不要回山上去了。很窄，真的很窄。喵喵，喵喵，你住在这边哦，还是你是美人？美人喵。小琉球的故事当然就要先从两洞一沟开始啦。来到小琉球上面呢，其实唯一需要买门票的景点就是这里了，美人洞、乌鬼洞以及山猪沟，那它其实是一票玩到底的。那如果说你有跟特别的，就是有他们特约的民宿的话呢，会比较便宜一点，一个人是100块，那如果正常的全票就是120块咯，一张票呢可以玩2天的时间，大家千万一定要把票留好。那美人洞 GO！美人洞一走下来呢，其实它是一整个步道，有分两个区域，然后这边是美人洞一的入口处，你一看到就会看到这个曲径探幽。美人洞全部总共呢有13个景点，大家可以慢慢看，其实就是以前的这些珊瑚礁岩，因为地形地壳隆起之后呢，就来到了岛上面的地形，大家就可以看到，我觉得还蛮奇形怪石，然后他们就会用各种的方式啊，然后来去帮他们命名，发挥你自己的想象力。那美人洞之所以叫美人洞呢，据说啊有一个传说故事，就是说在明朝的万历年间的时候，在苏州那边有一位水狗牛啊，就是很美的美人，那他跟他爸爸呢一起搭船，结果没想到发生了船难，所以就依着那个船舶飘飘飘飘飘飘到了这个美人洞里面。那他时不时呢会显灵，因为他实在是长得太漂亮了，所以这边就叫做美人洞咯。那这边13个景，我们就带着大家简单的走一圈，大概呢有700公尺长，25分钟左右就可以完成咯。这是地壳隆起之后它起来的珊瑚礁岩嘛，代表这可能几千年几万年前呢就是在海底，所以我们如果是潜水的话就最喜欢钻这种洞。你真的很荒谬，这种洞超适合探险的，你看这边还有以前的珊瑚礁哦，对对，真的，所以以前这个探险一定超漂亮的，你看，哦，哎，潜水可以过这种洞超兴奋的，好不好？真的，现在不用闭气就可以看得见咯。喵喵，喵喵，你住在这边哦，还是你是美人？美人喵，美人喵不理我们就走掉了。走过去就是仙人啦。哦，伊森，这里有一个洞中洞，哎，呀，它是仙人住的地方，现在是仙人喝水的地方。接下来呢，来到美人洞的第二游览区，这边一看就会先看到这个立池，其实它也是有一个传说的，就是刚刚讲到的前面那个苏州的美女呢，其实后来在这边她有显灵，曾经有一个当地居民呢，她是家里是砍柴的，然后妈妈有一点身体不太舒服，那有一天她上山去砍柴的时候呢，刚好遇到倾盆大雨，躲到洞里面，刚好就是那一个美人洞，也遇到了我们这位苏州美女啦。那她就给了她清澈的泉水，然后还有一些野果，让她可以好好的度过这个倾盆大雨的时刻。那临走之前，她觉得这个泉水非常非常甘甜，接着她就把这个泉水带回家给她生病的妈妈喝，结果没想到妈妈一喝，哎呦！身体就变健康了，所以村人们呢，大家就口耳相传传开了。结果来到这边的时候，哎，找不到那一位美人。其实也有人说啦，这位美人其实就是观音娘娘的化身来到这一边，所以现在这个泉水对大家来说呢是非常非常神圣的，不会有人在这边洗手、洗脚、洗衣服，大家都是拿来就是喝的这个泉水。那这是一个说法，另外也有说呢，因为以前在这一边也是有很多的一些军人啊，或者是也曾经关过一些政治犯，所以大家到这边的时候，哎，发现这个村里面的年轻女生都会聚集在这一边，所以大家就说来到这边就可以看到美丽的女孩，所以叫做丽池。大家相信哪一个故事呢？
王的就是山猪沟，在这个景点呢，大概有1公里左右的路程，30分钟，走吧。这边就是一线天。在这里可以拍出很厉害的照片，也算是他们这边蛮重要的一个景点。那其实我们现在已经在整个范围里面，它就叫做山猪沟。这边又有一个小小的传说故事，之所以叫做山猪沟，原因是因为据说在这边有一只山猪呢修炼成精了，不过它爱上了一个仙女，然后它刚好下凡来这边游玩戏水，把它的衣服就留在岸上，所以这个山猪精呢就把它的衣服偷走了，然后就强迫这位仙女说：“嫁给我当老婆吧，不要回山上去了。”这个仙女呢迫于无奈，所以就只好答应要嫁给他。答应嫁给他之后呢，这个山猪精就把衣服老老实实的还给了这位仙女。好了，也不算老实。总而言之，奸诈的山猪就在这个时候突然变得很笨的把衣服还给了仙女。仙女就说：“撒由那拉，我拿到衣服才不跟你结婚呢。”咻，就回天上去了。这位山猪呢就觉得啊，我被骗了，怎么可以这样？就在这一个山猪沟的地方，一直大声的哭嚎啊啊，所以才叫做山猪沟。我知道这段故事听起来有点荒谬，就当地人跟我们说了，他说这边之所以叫山猪沟，是说他们以前呢会放养山猪在这个位置，所以他们才叫山猪沟。那后来因为观光的关系嘛，所以就添加了很多的传说故事，让大家走起来更有感觉。我觉得在这里蛮有趣的，他们比如说像刚刚美人洞没有美人，仙人洞没有仙人，然后他们说山猪沟其实现在也没有山猪啦。刚刚发现一个，这缝好小哦，你整过去吗？哦哦，哎，你可以耶！我觉得其实，在山猪沟这一边呢，大部分走的都是木栈道，所以其实相对来讲是非常非常友善。然后有一点，就是大家如果仔细看，环绕一下。有看到吗？看起来就是非常绿意盎然，就是比起刚刚在海边的单纯只有珊瑚礁岩的情况的话，我觉得山猪沟是会让你可以拍出更多森林系美照的地方。再来就是乌鬼洞了。然后走到乌鬼洞这边的话，它有一个风景区的记事碑，其实就是要跟大家分享说为什么这边叫乌鬼洞。其实我自己在本地人这边，我有听到另外一种说法，但我们先来看就是官方说法。官方说法是说，在明朝永历15年的时候，那时候郑成功来到这边嘛，然后就驱走了荷兰人。那荷兰人其实他们那时候还有就是一些黑奴的制度，所以他们就把黑奴留在了小琉球这里。那这些黑奴们呢，就住在乌鬼洞这个地方好好的生活。结果后来呢，因为就有英军来到这边，他们就有船艇进到这里来。那黑奴看到他们就是攻击啊，掠夺他们的船只，所以后来就惹怒了这些英国人，所以他们就来到了这个地方，就准备要追杀这些黑奴。他们就全部躲到洞里面，所以后来他们就放了一把火。那这些黑奴呢，就通通就在这一边丧失了他们的性命，所以后来在这边呢，大家就称呼这里是叫做乌鬼洞，其实是指着这些黑奴们呢曾经在这边生活，甚至里面呢还有一些像是石桌啊、石床啊，还有说以前有挖出银器或是珠宝，所以这边才被大家称呼为乌鬼洞。但事实上，对于本地人来说，这个地方还有另外一种传说的可能性，我们就先走进洞里面，再继续跟大家聊故事。好小哦，这个洞，而且很黑。可恶，我有点怕。然后嘞，对，超黑。我开了，这里出得去吗？对啊，出得去。没有，这里是死路哎、欸。我觉得进不去，但我不晓得是不是。你记得？有路，真的假的？过得去吗？哇，很窄哦。现在就是我本人，因为医生过不去那个洞，所以我现在要往下走。走喽，大家！这里真的是很黑，超级黑。然后他们就是，据说这里面就是当初住着这些人。哇，很窄，真的很窄。
是很黑，可以，哦，过了，可以可以。然后这边就是有一个比较平坦的区域，哇，但是真的很黑。你看到我亮灯哦，这里可以，这里可以，哦，啊天哪，还可以啦。我觉得就是，有黑暗恐惧症的人不行，里面真的很黑，就是一点光都透不进去，其实蛮压迫的。那其实走进乌鬼洞里面啊，这边还有第二个故事，就是我觉得是跟小琉球这边的历史比较有一点点关联性，不晓得大家会不会跟去兰屿一样会很好奇说，哎，这边会不会也会有原住民？答案是有的，以前住在这边的人呢是平埔族人，叫做马卡道人。但很可惜的是，在荷兰人时期的时候，大概是1637年就已经全数的灭绝了。原因是因为其实他们常常去骚扰荷兰人的船只，然后也觉得好像常常的去骚扰汉人，所以荷兰人就决定说赫瓦贝来处理几类，所以他们就来到了小琉球。那当时在岛上的话大概有1000人左右，就有300人躲到了这个乌鬼洞里面，他们就用火烧啦、烟熏，甚至是让他们变得非常非常的饿，用这样的方式杀害了300人。那另外700人呢，他们就用船只全数的运到安平，男生的话就充作劳役，女生就交给当地人，就这样子的方式，小琉球他们所谓的小琉球土著就全数的灭绝了。所以现在大家呢已经看不到这些平埔族人，就是马卡道人的相关的一些故事，也看不到他们的后代了。所以这个地方呢被称为乌鬼洞，跟大家分享咯。看来 Jenny 这个阵头比较难移哦。哦，来160。